大家好啊，今天我们来聊一聊84式 7.62毫米反截击手枪。84式手枪和84式手枪弹于1984年10月通过鉴定，同年12月批准定型，主要供民航飞机安全保卫人员对付截击暴徒使用。该手枪系统是我国科技人员在不到2年的时间内研制成功的拥有自主知识产权的专利产品。20世纪70年代末80年代初，当时劫机事件在我国屡有发生，有些人因为犯罪妄图逃避惩罚，有些人则是为了报复社会，制造影响，损毁国家声誉，劫持大陆民航客机飞往台湾、韩国等地。这些劫机事件不仅给人民的生命财产造成重大损失，同时还造成恶劣的社会政治影响，给人们的心理蒙上巨大的阴影，严重地影响了社会的安定、国家的声誉和民航事业的发展。而当时我国民航客机上没有相应的安全保卫措施，一无安全保卫人员，二无反截击武器装备，所以只能凭借机组人员和乘客的爱国心、责任感及聪明智慧，与截击分子斗智斗勇。频繁出现的截击事件引起我国有关部门和上层领导的高度重视，为有效制止劫机犯罪活动，打击劫机犯罪分子，中国民用航空总局提出要在民航客机上配备安全保卫人员，希望我国有关部门尽快研制出反劫机武器。兵器部于1981年7月要求中国兵器工业208研究所尽快为中国民用航空总局研制出一种机上反劫机武器，用于对付劫机暴徒。研究所接到任务后，当即成立了反劫机手枪和手枪弹研制小组，着手进行调研、收集资料和方案摸底等工作，并在1981年底带着设计方案、样品枪弹和初步试验结果到民航总局汇报，同时将此项目正式列入研究所1982年的科研计划。科研部门与民航总局、武警部队密切配合，反复商定指标，不断改进和完善技术方案。因为我国是初次涉及反劫机武器研制工作，所以开始时对武器的要求比较模糊。中国民用航空总局只是笼统地提出对反劫机手枪的战术技术要求，为了便于隐蔽携带，枪的体积要小，质量要轻，因为飞机在高空飞行时机舱内外压差大，为了保证飞机在高空飞行的安全，枪弹无论击中人体与否，均不能击穿现有大型客机的机舱。为了有效制服劫机罪犯，枪弹命中劫机暴徒的要害部位时，必须能够达到有效杀伤。客机的客舱内人员密集，线路密布，为了避免误伤乘客和损毁设备，要求枪弹有良好的命中精度，在击中罪犯后不能伤及其他人员和设备。边调查分析，边研制试验，边总结归纳，逐步将笼统的战术技术要求具体化、数量化，经反复商定，形成了反劫机手枪的战术技术指标。国外出现过钢笔手枪、袖珍手枪等小型轻便易于隐蔽携带的手枪，考虑到我国的具体使用要求，也考虑到武器弹药的系列化、通用性、生产、供应、使用方便等因素，经商定，手枪可参考我国已广泛装备的64式、77式手枪外形设计。实际上84式反劫机手枪比64式、77式手枪外形尺寸要小。我国大型客机都是国外产品，生产国家不同，机型不同，结构差异很大。研制组广泛调研收集了当时我国民航飞行的波音707、波音747、伊尔18、伊尔62、子爵号、三叉戟等大型客机的有关结构资料和实物结构数据，了解了机舱最薄弱的部位，主要是舱顶和机窗，并掌握了其结构特点，了解到机舱内空间的大小和使用武器时可能击穿机舱造成危险的较为合理的下限距离，最后确定已在2米距离以外击不穿、打不裂机舱最薄弱部位和机窗玻璃的外层结构，作为枪弹不能打透现有大型客机机舱的具体指标要求，考核距离为2米。根据机场安检条件和机舱内的气象条件，劫机分子不太可能配备重型防护符合器材，因此确定
以枪弹在15米距离以内击中暴露或一般着装人员的要害部位，能使其致命。作为枪弹在现有大型客机的机舱内能有效杀伤人体的具体指标要求考核距离为15米，击中罪犯不伤乘客不毁设备，最终确定枪弹在击中人体的主要部位如头部、胸腹部或肢体等部位后，枪弹不能穿过人体再伤及其他人员和设备。众所周知，反截击枪弹的清澈和杀伤射击效果不可能用飞机、人体实物来进行射击试验，为此经各方商定，以采用射击模拟客机舱壁和机窗的标准靶以及木板和生物的试验方法，为检验反截击枪弹清澈和杀伤射击效果的检验标准。模拟客机舱壁的标准靶有规定的尺寸和加持方法，由三种材料组成，内侧为一层 0.6 毫米厚的人造革，中间为两层5毫米厚的隔音棉，外侧为一层1毫米厚的铝合金板。模拟客机机窗的标准靶同样有规定的尺寸和加持方法，由两层有机玻璃组成，内侧一层厚3毫米，外侧一层厚10毫米，两层间有一定间隔。传统的方法是用厚度为 25.4 毫米的红松木板模拟一个人体的厚度，若弹头能穿过该厚度木板，则说明能穿透人体，否则不能穿透人体。用射击有防护或无防护的猪、羊等生物的试验方法，根据其致伤效果分析对人体的杀伤能力。此外还可用现实比较流行的对明胶或肥皂进行射击，从弹头对目标的破坏状况分析对人体的杀伤能力。技术攻关对反截击枪弹的主要性能要求是在较近距离对飞机有较小的清澈作用，在较远距离对人体有较大的杀伤效果，但又不能穿透人体。从使用需求来看，这两方面都是必要的，但从技术角度看，二者之间存在很大矛盾。因为就常规动能枪弹性能的一般规律而言，若近距离清澈能力小，则远距离杀伤能力弱，反之若远距离杀伤能力大，则近距离清澈能力强。所以技术攻关的主要难点就是要解决对人体杀伤威力要大，对飞机机舱清澈能力要小这对矛盾，使二者协调统一。手枪的关键问题是要减小体积，减轻质量，便于隐蔽携带，使用方便，射击可靠。一般的手枪弹弹头能量大，清澈能力强，杀伤人体可出现穿糖葫芦现象，可击穿3毫米厚的软钢板，不能在飞机上使用。试验中用64式 7.62 毫米手枪弹，在弹头动能只有36焦耳，弹头质量 4.8 克，初速121米每秒时，都能穿透两个标准靶，且在穿过标准靶后还有剩余能量。另外由于枪口动能小，用64式 7.62 毫米手枪或77式 7.62 毫米手枪射击时，枪机均不能后坐到位，出现停射故障。可见用常规结构枪弹无法达到上述性能要求，因此必须突破常规，采用新原理、新材料进行技术攻关。为此研制组试验了30多种弹头结构方案，10多种装填条件，最终采用独特的弹头结构方案配以合理的弹道参数后，实现了对软组织的有效杀伤。对应目标因严重变形而产生的迅速失能，较好地解决了杀伤威力和清澈效果相矛盾的问题。弹头由橡皮头、铅垫和开多条纵槽的弹头壳组成，且弹头壳开口朝前装配，设计独特，结构新颖，四维巧妙，是一种创新。84式手枪体积小，质量轻，便于隐蔽携带，作用特殊，性能稳定，操作简便，使用安全可靠，射击时候做小，易于控制，射击精度好，材料来源广泛，生产工艺简单，便于投产。84式手枪弹作用特殊，效果理想，枪口动能达到61焦耳，在飞机内使用时既能有效杀伤截击罪犯，而又不会击穿客机的舱壁和机窗玻璃。在射击人体等软目标时，弹头不易变形，容易进入人体，有较好的停止作用，能有效地杀伤有生目标，且造成盲管伤，不容易穿透人体后再伤及旁人或设备。特别是在碰到金件、骨骼和不同器官时，所受阻力发生突变，
弹头会产生翻滚、膨胀等严重变形或零件分离，在机体内迅速释放能量，增大对机体的破坏作用。生物试验表明，对无防护和有容易防护的山羊射击，击中要害部位能有效杀伤，击中头部和心脏部位能一枪致命。弹头能够打断肋骨进入胸、腹腔，但未穿过羊体，只形成盲管伤，未形成贯通伤。弹头在生物体内分开为橡皮头和装有铅垫的弹头壳两部分。在射击硬目标时，弹头能在瞬间产生较大变形，不易穿透硬目标。此时，一方面弹头的橡皮头有弹性，在压缩变形时吸收能量，对目标有缓冲作用，减小了对目标的冲击；另一方面，橡皮头因压缩而镜像变粗，使开了纵槽的弹头壳迅速张开，成为一个花瓣形状的扁片铅垫，也变成一个扁平的薄片。弹头与目标的接触面积增大约四倍，极大的减小了弹头撞击目标单位面积的压力，同时弹头因增大了阻力面，使速度锐减而迅速失能，大大减小了对目标的撞击。对标准靶的试验结果表明，模拟飞机蒙皮的铝合金板背面只形成一个凸起，不破不裂，模拟飞机机窗的外层玻璃完好无损。对1/18空中行攻飞机的机舱射击均不能击穿机舱顶层蒙皮合机窗外层玻璃。84式手枪采用自由枪击式自动方式，体积和质量都小于国内外同类手枪。手枪在地面使用时，在不更换任何零件的情况下，可发射64式7.62毫米简装药手枪弹和膛压高出一倍的64式7.62毫米手枪弹，使用安全可靠。该手枪适合安保人员在车船等交通工具内或其他需隐蔽携带，但不伤及其他人员和设备等场合内使用，也可作为侦查人员、特工人员和高级首长的自卫武器。在鉴定手枪及手枪弹系统时，专家认为枪弹结构非常有独创性，手枪也有原创性，其特殊性能和手枪的体积小、质量轻等都达到世界先进水平。枪弹结构获国家专利，系统定型后获得部级科技进步奖，手枪弹还获得实用新型专利。手枪还制成表面镀金，并镶有景泰蓝、宝石和微雕饰品的精美工艺品，成为既漂亮又贵重的礼品和收藏品。这是我国自行研制的制式手枪中最小的一种，只有手掌大小，质量不到一般制式手枪的一半。好了，本期内容就是这些，喜欢的朋友请点赞，没有关注的记得点个关注，我们下期见。